我叫李时珍，明武宗正德十三年出生于湖北蕲州的一个灵医家庭。在家人光耀门楣的殷切希望中寒窗苦读，终于在十四岁那年中了秀才。可天不遂人愿，之后三次乡试的连连失败让我入学中举的希望不断破灭。考中科举是光耀门楣的唯一途径，世俗的评价挤占着每一个济世救人的梦想。可是那年读书奋战科举之时，是医药治好了我的病痛。我从不愿向这个世俗的社会屈尊，行医的向往，济世的信仰，在我年轻的热血里滚滚燃烧。二十三岁的我第三次乡试失败，可我不断坚持行医的梦想。父亲终于动容，我便告别八股生涯，走上漫长的行医之路，不断地研读医书，治病救人，小有所成。三十四岁那年，楚王之子身患重病，听闻我医治有方，便找到我。治愈楚王之子后，我被聘为楚王府的奉祠，掌管府中的医药之事。意料之外，竟也算圆了光耀门楣的家族希望。世人都羡我渐入仕途，但我却惴惴不安。我目光所及之处，仍是百姓的苦不堪言。那年蕲州的灾乱，我看到饿殍遍野，百姓们怨声载道，流离失所，在病痛中挣扎着寻找最后一点生的希望。从布衣家庭走出来的我，更明白处在水深火热中的百姓是如何希望世间太平，有病有所治，有安宁有所医。我朝道教横行，医者地位低下，我时常遇到方士用些害人之方，许多医者虽明白此法不可为，却听之任之，荼毒着举国上下。我尽全力宣扬血肉之躯不堪今时重负的医理，否认神学谬论，试图挽救处在水深火热中的百姓。那年，一位年轻人在一家医馆前吵嚷着讨要一个说法，我恰好路过，停下来了解缘由。黄金和钩吻的混淆错用，使得无辜的百姓被夺取生命。我心中更加燃起了重修百草树木的熊熊烈火。古时本草中的草木不分，现下的医者多遵古籍，不敢辩论政务，重于互混，更激发出我减繁去入修订百草树木的欲望。三十五岁那年，我辞去楚王府的职务，专心修订新的本草。我参考了历代本草专著四十一著，各种医书二百七十一种，罗列出典籍中所有记载的医物药方，对比校正其中冲突之处，查找医书中对药物描述不清的地方，了解医者用药时需注意的药物特性，试图摸索药物的分类方法。为了验证书中所在的药物医方，我遍访山河大川，向各处医者、药农，甚至其他平民百姓请教，实地考察药用植物，解剖观察药用动物，收集炼制药用矿物，在实践中不断验证书中的正确之处，订正书中的谬误之处，终于能够肃清谬误，全面真实地记录本草。李时珍就如一方载人木舟，开拓进取，在医药的领域探索出一条全新的航线。后来的医者循着他的足迹，将世人渡向更广阔的天地。